约翰福音第13章，半过节前，耶稣在伊离开这世间，回去爸遐的时间已经到。伊一直有听这世间属于家己的人，就听因到底。耶稣甲伊的门徒在食暗顿的时，魔鬼已经将出卖耶稣的意思下伫以斯加略西门的囝犹大的心。耶稣在爸已经将一切交伫伊的手，嘛在家己对上帝遐来，要搁转去上帝遐，就离开道，脱外衫，摕一条棍仔下伫腰呢，然后将水倒伫水盆，甲门徒洗骹，搁用下伫腰呢的棍仔甲因切。伊洗到西门彼得遐，彼得甲伊讲：“主啊，你要甲我洗骹哦？”耶稣应讲：“我在做的，你现在唔知，后来就会明白。”彼得甲伊讲：“你绝对袂用得甲我洗骹。”耶稣应讲：“我若无甲你洗骹，你就甲我无关系。”西门彼得甲伊讲：“主啊，毋拿骹，连手甲头壳嘛甲我洗。”耶稣甲伊讲：“人身躯洗了，规身躯拢清气，简单洗骹就好。恁已经清气，毋过毋是大家拢安尼。因为耶稣在什么人得要甲伊出卖，所以才讲恁毋是大家拢清气。”耶稣甲因洗骹了后，穿外衫，倒转去伊的座位。伊问因讲：“恁敢有明白我对恁所做的？恁称呼我老师，嘛称呼我主。恁安尼称呼真对，因为我就是。我做主，做老师，要甲恁洗骹，恁嘛着互相洗骹。我有留无样互恁，是要互恁通照我对恁所做的去做。我实实在在甲恁讲，萝卜袂比伊的主人较大，风吹歹的嘛袂比吹歹伊的较大。既然恁明白这个事，若去实行，就真有福气。我毋是指恁全体在讲，我认捌我所竞选的。不过，这是要互圣经所讲，甲我做伙食饭的人竟然背逆我，这句话为应验。但代志还未发生，我先甲恁讲，互恁伫代志发生的时，通信我就是迄位自有应有的。我实实在在甲恁讲，接纳我所找的，就是接纳我；接纳我的，就是接纳找我迄位。耶稣讲这话了后，心内非常激动，就明明讲：“我实实在在甲恁讲，恁中间有一个人会甲我出卖。”门徒，你看我，我看你，毋知伊是在讲什么人。门徒中间有一个是耶稣所听的，伊坐伫耶稣的身边。西门彼得就迄个门徒点头表示，叫因问看耶稣是在讲什么人。迄个门徒就提我耶稣，甲伊问：“主啊，是什么人？”耶稣应讲：“我要阮这块饼摕互一个人，迄个人就是。”伊就摕迄块饼稳上，然后摕互以斯加略西门的囝犹大。伊一个接到迄块饼，撒旦就入伊的心。耶稣甲犹大讲：“你想要做的，赶紧去做。”当坐倒的人，无一个知是安怎耶稣甲伊讲一句话，因为犹大是管钱的。有人想做耶稣是在叫伊去买赎罪要用的物，还是叫伊去诊治散车人？犹大接迄块饼了后，随时出去，迄时是暗时。
犹大出去了后，耶稣讲：但人子已经得到荣光，上帝嘛通过人子得到荣光。既然上帝通过人子得到荣光，上帝家己嘛要荣耀人子，阁要随时互伊得到荣光。做囝，我甲恁做伙剩无偌久啦，恁会找我，照我捌甲犹太人讲，但我甲恁讲，我要去的所在，恁袂当去。我互恁一条新的诫命，恁着三听。照我听恁安尼，恁嘛着三听。恁若三听，众人会对这来知，恁是我的门徒。西门彼得问耶稣：主啊，你要去倒位？耶稣应讲：我要去的所在，你现在袂当缀我去，不过后来会缀我去。彼得讲：主啊，是安怎我现在袂当缀你去？我甘愿为着你放杀性命。耶稣应讲：你要为着我放杀性命哦？我实实在在甲你讲，过去以前，你会3摆毋认我。